大家好，今天我们做一个土豆丝饼，准备100克面粉，加入1勺黑芝麻，加入一点小葱，然后再加入一点盐，根据自己的口味调，放入150毫升的清水。搅匀以后呢，再给它磕一个鸡蛋。倒入适量的面糊，平底锅不用抹油。一面煎至定型以后，翻另一面。煎熟以后出锅。再倒入，你要吃薄一点的，你就少倒入一点，然后把它摊起来，切一点土豆丝，切一点青椒，把它这一面剔掉，倒入适量的油，下入姜末。再下入土豆丝，倒入适量的盐，炒熟出锅。我们给它卷上一点土豆丝，切断装盘。非常简单的土豆丝卷饼就做好了。